男人仅凭一把普通的钥匙，外加一个小木锤，然后轻轻用力敲几下，就可以轻松地将房门打开。然而就是这种独有的开锁方式，竟被人们称之为撞匙。首先你得找来一把相同锁性的钥匙，然后将钥匙的锯齿磨平，利用撞匙的工作原理，用力撞击锁筒内的弹针。只要掌握好撞击的力度，什么所在这都是小菜一碟。通过反复的练习，男人终于学会了撞匙，于是便决定开始行动。而他的目标竟然是女子监狱。首先他前后观察了一番，确定没有问题后，便将做好的钥匙插入。然而此刻钥匙竟然被卡住，可身后还站着2个警察，于是内心变得紧张，结果却用力过猛断了。眼看计划已经失败，赶紧丢掉残余的钥匙，随脚便将其踢掉，假装没事人样的离开。可不到1分钟的时间，监狱铃就开始响起，很快半截钥匙就被找到，所有在场人员都要依次盘查。此刻男人则有点慌，谁料他经过观看监控，竟发现自己站在了盲区，于是随手乱指了个位置。最终男人逃过了一劫，可他为什么要挑战监狱，又为何要计划如此诡异的行动？这要将时间拉回1个月前，妻子准备去穿外套出门，却发现衣服上有点脏，于是便拿到厕所里去冲洗。然而冲洗时却是一滩红色液体。就在这时，大量警察就推门而入，还表示妻子杀了自己的上司，要以谋杀罪进行逮捕。原来是经过警方的调查，妻子昨晚因某些原因跟自己的上司起了冲突，于是妻子躲藏在停车场里等待。当他的上司慢慢靠近，便用灭火器将上司锤死，然后妻子就开车逃离了现场。这时刚好有一名男同事经过，看见已经身亡的上司，然而警察却在灭火器上找到了妻子的指纹，同时在妻子的外套上发现了上司的血迹，因此最终确定妻子就是凶手。虽然男人认为妻子是无辜的，但是人证物证都有，即使律师想帮他翻案都不太可能。可男人依旧不信妻子会杀人，于是他再次找到妻子，可妻子看见他哭红的双眼，立刻知道了最终结果。她不想连累丈夫，于是当晚就在监狱自杀。还好被监狱及时发现，快速将妻子送进医院抢救。看着抢救过来的妻子，男人内心五味杂陈。回家后的男人辗转反侧，既然通过正常手段救不了，那就干脆劫狱算了，但做这个需要一点经验才行。于是他一头扎进了图书馆，开始查阅各种关于越狱的书籍。正好被他找到了方法，是一本越狱高手的自传。于是男人找到这个作者，询问他是如何成功越狱妻子。还好作者如实表述，首先得做好越狱的一切计划，其次就是越狱后怎么逃离，再次就是如何保证最终的稳定。当作者得知男人要越狱的监狱，他的脸色瞬间大变，表示这个监狱可不太一般，在圈内那是出了名的难，一旦被监狱发现，警察就会在15分钟内封锁市区，30分钟内拦截所有公路，一旦被警察看见逃犯，会直接现场击毙。如果真的到了最后一步，那还不如老老实实的关着。但男人根本管不了那么多，指不定妻子什么时候又要自杀，他必须马上开始行动。于是他制定了一个初步的计划，15分钟必须出城，30分钟立马出国。不过这里还有几个棘手的问题，第一要有通过安检的假护照，第二需要够用5年的钱，第三就是最核心的问题，就是该怎么把妻子从监狱解出来。如今想这么多都是徒劳，而是要赶紧一件件的去办。于是他天天到黑市上堵人，见人就问会不会办假证，人家立马让他滚远点。于是他又来酒吧看看情况，没曾想被混混盯上，刚出门就被人打了一顿，还被混混抢走了大几千。回家后便开始算账，才发现家底就剩这么点，但他还是没有放弃。有了上一次的惨痛教训，他便来到军火店，挑选了一把趁手的枪，然后坚持每晚都去寻找。很快他的努力等来了回报，真正办假证的人盯上了他，于是晚上主动找上门。虽然对方开的价属实有点贵，但他也不得不先答应，于是给了定金和家人照片。如今第一件事算是有了苗头。紧接着男人每次去探监都会比以前更认真，他开始学着观察监狱的一切，从外部拍摄监狱的各个角落，并在地图上还原出整个建筑结构，而到内部则留意每一处细节，地上的脚印，地面的天花板，还有常用的安全电梯。突然他有了个重大发现，电梯可以直达监狱楼顶，如果能把妻子带上去，那就有机会乘坐直升机逃跑。可打开电梯需要一把钥匙，于是就出现了开头的一幕，还好没有被狱警抓住，但这次行动给他提了个醒，想在监狱里劫狱肯定不行，可别妻子还没有救出来，自己还给搭了进去，到时候孩子可就真没人管了。然后他思来想去，如果妻子有机会从监狱出来，那这个事就稍微简单。果然心有所想必有回报，他竟发现监狱会带犯人出来体检，这不就是他想要的机会？假如让医生觉得妻子有病，把人转移到附近的医院，那接走妻子就非常的简单。于是他开始观察体检的运输车，计算好工作人员的活动时间。回到家后他又找开车门的视频，学着在网球上戳个洞。第二天等工作人员离开，他便用视频上的方法成功将车上的门锁打开，然后进到车厢内，找到妻子的检查报告，并拍下里面所有内容。回家后便开始制作假报告，没成想情况突然发生变化，妻子临时接到通知，3天后将被转移到另一个监狱，这让男人的计划全被打乱。本来男人是计划把房子卖掉，等有了经费才开始行动，可现在3天时间根本不够，于是他又有了个大胆的想法，赶忙把孩子送到母亲家，然后开车来到银行门口，把自己全副武装起来。可就在准备开门的瞬间，他觉得这事还是不妥，
毕竟自己也是个教授级别，如果做出这种事怎么为人师表？最终还是放弃了这个想法，实在不行那就去劫富济贫。于是想起欺负自己的混混，半夜他找到那个混混，然后开车紧随其后，趁着混混在交易的时候，打了混混一个措手不及。本来前2天就挨了顿打，心里还憋着一股气，所以行动起来毫不手软。可混混根本不信男人会杀人，于是男人给他送了1粒花生米，没想到混混还是嘴硬。随后他把桌上的白酒全部倒掉，然后点上一把大火，吓得混混赶忙跑上楼，最后一顿操作猛如虎，击杀了这个嚣张的混混，并且还意外获得1大袋现金。等他回到母亲家接孩子，父亲却看见包里的机票，瞬间就明白了儿子的计划。在男人准备离开时，父亲递给儿子背包，然后一反常态地抱住男人，轻声说了句再见。男人意味深长地看了一眼父亲，转头便带着儿子离开。混混的死引起了当地警察的注意，他们很快就将嫌疑锁定男人，于是准备出警逮捕。而男人这边带着孩子回家后，就已经开始收拾行李，打包好所有需要的东西，准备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。同时他还看了看墙上的笔记，脑子开始不断复习，然后一把撕掉所有的记录，并且装袋丢进垃圾桶，带着儿子开始了劫狱计划。首先他来到医院，剪掉所有的电话线，然后紧跟体检运输车，用同样的办法打开车门，快速将妻子的体检报告替换。此时他完成了计划的第一步，然后把孩子送去朋友家玩，而自己则却在监狱外的等候。很快医生看到被调换的报告单，判定妻子真的生病了，于是赶紧联系医院。此刻电话线断了，根本打不通，他们只好把妻子送进救护车。看着救护车从监狱开出，他赶紧开车紧跟其后。正当妻子刚被送进病房，押送警察就汇报一切正常，然后再回头一看，眼前就出现一把枪。此刻妻子整个人都懵了，但男人并没有解释，只是让旁边的警察举起手来，并解开妻子的脚铐。妻子却还在一旁喋喋不休，男人依旧我行我素，因为整个计划只有男人知道。如今他没有时间解释，只是让妻子跟着自己走就行。随后他按下计时器，15分钟内他们必须逃走。警察已经赶到了医院，就在准备乘坐电梯时，却与男人打了个照面。最后男人快速关上电梯门，此时警察以为他们会去地下室开车，谁料男人临时改变主意，丢掉身上白大褂，准备用孙子兵法的调虎离山。然后两人则返回到1楼，利用平常观察过的地形，成功走出了医院。然而这还没完，男人通过观察了解，医院门口每隔一段时间都会有一群球迷经过，于是他开始穿好相同的队服，非常自然地混入队伍之中。就在两人准备乘坐地铁逃离时，却被赶来的警察发现，立刻安排人去拦腰堵截。本以为这样就可以抓住男人，没成想男人还有预案。他在地铁快出隧道的瞬间，拉动地铁的紧急刹车，停靠在提前准备的铁丝网缺口，带着妻子快步逃离，然后换上事先停好的车逃跑。如今他们已经成功甩开警察，在预计通过大桥的时间仅仅只用了13分钟。之后警察开始封锁大桥，接下来他们要去接孩子上车。可当他们赶到朋友家，才知道孩子去了动物园。男人看了看时间，发现距离下一站关闭还有11分钟，他们只能加速赶往动物园。一路上到处都是警察，而且时间越来越少，最终他选择只带着妻子离开。然而妻子却一命相逼。最终男人只能妥协，再次开车返回。等男人成功接到孩子后，俨然时间已经不足。此刻所有火车站和客运都被封锁，公路警察也在逐一排查，专找一男一女带着孩子的车。眼看计划就要失败，然而男人开车还是继续往前。警察看了他们几眼，竟然给他们放行。原来车里还多了2人，因为在他们出发前，男人去了一趟火车站，并接了2个去旅行的老夫妇，于是搭着他们成功逃脱。现在他们就剩下最后一步，如何逃出海关检查。此时男人的手却不停颤抖，妻子一把接过，递给了海关检察官。就在他们刚好顺利通过检查，恰好轮到海关换岗时间。此时电脑里才发来更新，亮出了他们一家人的照片。然而他们却已经登上飞机。另一边的警察来到男人家搜索，他们发现了几张纸片，分分步步拼凑下来，总算知道他们逃亡目的地，于是立刻出警前往。然而警察等来的回答确实没有这几个人。原来那些碎片是男人故意留下的，就是用来迷惑警察。事到如今警察也无可奈何，只能向着上帝祈祷，千万别再遇到这种高智商的人。而负责妻子案件的警察也很迷惑，当时那个女人到底杀没杀人？我们通过上帝的视角来看，其实真相是这样的。当天的那个晚上，受害者上司遇到了一名劫匪，劫匪一下把他砸死，然后顺手把灭火器丢在一旁。而女人下班准备提车，却迎面撞上了那个劫匪，慌乱中不小心勾掉了对方的扣子。同时凶手意外将血迹擦在女人身上，可在他走到车前时，并没有看见倒地的上司，而是看见地上的灭火器，出于好心才将灭火器移走。然而在开车离开的同时，刚好被经过的男同事看见。可由于当天晚上下着大雨，所有对女人有利的证据都被冲掉，但唯一能证明女人清白的扣子却永远卡在了路边的下水道，并且也不会再有人知道。